崩嘎，欢迎来到 Minecraft Studio，我是鸽子。哎，今天这张图是欢乐啊，不是，是那个，据说是好像是死亡之屋吧？哦，尼尔，好，对，尼尔大大制作死亡之屋。OK，好，那因为这边太暗了，高速排人看不太到，我就插个红石火把吧。好，OK，那规则就是，请开和平模式，请勿破坏任何物品或放置。三，请勿开创造或小地图。四，请勿睡觉。五，亮度请调50%以下，实况除外。好，达到，我在实况。好，等一下。电灯，灯泡似乎出了问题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忘记了。好 TSC 啊，你自己都不知道。，TSC 好，你看，好了，那个我们这次邀请到几位，4位，然后这个是约定，这个是格子帅哥，这嘿，Yo 个是 check it out。然后这个是伟轩，嗯，好，然后要走，好，那剧情来了。那就等一下第一个先找到这边的就带拳头就好了。OK 啦，反正不是我，哈哈。我准备好。好，电灯灯泡似乎出了问题了啊，没反应啊。哎，有了，有反应了，哦，我怎么亮了？是不是我插红说吧？应该是哦，那就出发吧。哎，还是有亮啊，啊就不亮了。好，没关系，我来讲个话。由由于由于房子前门已经被锁起来了，所以我透过地下水道到达这里。OK，一 K。Go。为什么不是我带头？哎不是我要带头、啊。对对好对好，不好意思。箱子拿一下。故事。我叫尼尔，我是个主持电视节目的人。我们的节目内容通常不好意思，我可以跳过吗？对不起。OK 的，给我要看。啊，成就追根究底啊！我把这本书看到第10页，结果其中有8页都是白的，刚是有砰一声的。不知道哎。好，走吧。你可以带路了，带路。哦 s c o y 苦力怕的头，苦力怕的头 s c o y 卡哇伊呢？看来这一家人似乎把僵尸的头部标本当做装饰品呢。这边是什么？尼尔，这里是哪里啊？看起来像客厅，可是又都没有桌椅。找箱子了，里面有似乎是赛车的某个零件。嘿，哎，继续走，继续走。哎，蝙蝠你好，蝙蝠你好。箱子、欸，哎，这是什么？有衣服哎，我拿走了。电灯。这房子的电力好像以前就被切断了，所以大概就是闪一下。哎，不能睡觉，不要睡上去啊。上去吧。对，这衣服好难看哦。差不多。蝙蝠好有，人拿他的那个喃喃自语啊。没有哎，我什么都没拿。然后尼尔说啊，看来这家人里面有人是赛车手啊。这样家人里面有人是赛车手，感觉就是还蛮帅的。帅。这拉杆室似乎左边有门，会不会是一些杀人凶手藏尸体的地方？尼尔想象力好丰富哦。咪，这边有人吗。小右的日记，你被困在这里面吗？咪，是的，可以拉拉杆把我放出来。好的。等一下，小右的日记，哥哥总是不让我上来顶楼看这里玩，说上面有恶魔，可是我好想上去玩。今天趁着哥哥出去赛车，他哥哥是赛车的，然后他哥哥去赛车的时候偷偷上来，却发现楼上楼梯不见了。哥哥为什么这么坚持不让我上来呢？原来哥哥帮上楼的楼梯制作了自动机关啊！这么说，哥哥并没有想防止任何人进入顶楼了。嘿嘿，我今天要在上面玩恶魔斗怪兽，哦，好难念。恶魔斗怪兽。好，刚刚有一个。刚刚我中毒，然后又获得了3支箭。你可以靠过去吗？我不要看了，格子给你念。
可是没有什么东西啊，真的吗？真的啊，我就除了中毒还有被箭射以外，其他都没有。那走吧，其实这一间房间没有那么的那个，嘿，你们就跳下来吧，你们。这要干嘛？选格子他们啊，这在干嘛啊？好，OK，有其他路吗？然后这边有个房就间，往下。神秘的小房间。哦，黑暗 （darkness），Go Black，我们拍照就算了吧。OK，好，好，这是什么？我会接电话一下。哦，我轩帅跟你卡到我。嘿，这是小右的爸爸吗？哎，你好，小右的爸爸，今天过得怎样？哎，我跟伟轩变成生命共同体了。为什么又有奇怪的头在这里啊？什么？等一下，被生命共同体了。我这边按一下暂停。好，OK 的。等一下，对不对啊？我们两个真的变生命共同体了。哎，我拿到铲子哎，酷。好，すごい。好的，好的，我想应该是连闪器的关系，所以让我有点那个。哎，格子，嘿，有。你可以帮我跟伟轩开一下。其实你们分不开了。著名的生命共同体了。好，好。对哇哦，谁啊？好大声！终于脱离伟轩了，OK 的。好，刚刚那个地方在哪里啊？因为我看到上面有路。我这边有告示牌，怎么回事？整个房子都被埋起来了。哇，衣物很泰，一看到人家那边写女生的衣物，就冲过去了。这些什么？禁止挖土，土挡住去路了。似乎要找到合适的工具，提示铲子，请将土丢入上面的箱子里。水门挖开了，可以挖土吗？可是挖完土之后，这边就有一个木栅栏。啊，这里有那个啊，栅栏门。换了，怎样？有人掉到世界外面了。哎，那个好像就是我。走回去。哎，箱子有，掉世界外面。这箱子有泥土哎，这箱子有泥土。女性的衣服不见了。衣物。好，这个悲剧了，大大尼尔，大大尼尔。悲剧，你有点 bug，所以我们就可能就我们要硬要。用飞的很 TP 我来了。TP 等一下，我们先拿出一块泥土好了。可不可以先铺一下那个东西？好阴险哦。铺好了。可是我们再走回去，这边就结束了。小纯的日记啊，是哦，不是结束了，看错了。不是。哎，你们都挡住了，不要卡在这里啊干嘛？ ！Double kill。！Double kill， 这是什么？ Double kill。安整。可以再拉回去吗？状况外。我也是。烦呢，妈妈的衣服不见了。小陈的日记，然后呢，这边是什么 ？Double kill。矫情的日记。哦，好阴险的插入啊，大大。哎，鸽子。嘿。CP 按回去。还有谁不在这里？哎，我没铲子了，怎么办？用手挖吧。可以干嘛呢？是我连用手挖的能力都没办法。是没路了吗？
应该照这个情况下来看，应该是没有了。 Only one。我忘记我怎么进来的，有没有经过这边？对啊是，这边。哪里？这边有没有什么开关之类的哎、等一下，stop。 ？What's up？哦，我知道小陈的房间在哪？车库。小你们知道陈的小陈的房间吗？他住车库啊，车库没有钥匙，有没有你知道小陈的房间？有没有车库钥匙之类的？我我在浴室里发现一个东西耶，什么东西？一个眼睛，哎、我找到了车库钥匙！天哪、我怎么这么厉害？好猎奇哦！猎奇的车库钥匙，来哦，车库哦，紧的哦，有人要来不？ Go go go！我们要不要把车库门开着啊？结果鬼又从那边来，走喽！等一下，车库要开着，车库门开着，哎呀，逃离车子要有一些进去对对。我这边有工具，我这边有工具。 OK，扳手，大声扳手了。有没有板他凳？说是赛车的某个零件。我看一下车子，车子只有一个人可以坐上来，那其他人就吃土吧。走开，走开。吃土吃土。有人发现小陈的房间吗？好像没有啊。格子下去拿那个赛车零件。我拿不到啊。哎呀，把石头打掉。没关系啊，就。可是我怎么看那个都好像不是叫石头。这个是赛车哦，我他吓到了。它根本就红时钟机器吧？哎、我又打错了。赛车，你是装反了。对，不好意思。你装反。我觉得也蛮像垃圾车的。对啊，其实我可以在下面装好再上来。装错了啊！站，在那边闹。大大，这是不是有点 bug， 有点装不进去的感觉啊？我们来检举格子技术不成熟。技术不成熟的召唤师。哦，这根本凯克车嘛！哎，看凯克车すごい。卡哇伊呢？没了好。意思呢？是不是有人要掉下去了？还没有。哎、何か？没有。那你等一下，胆子不小，我们就有这个了。然后追根究底也有。找到小陈的日记，我们有找到，有啊。是啊，就 double kill 的那个地方了。好烂哦！大波我这边就这样。有个牌子，恭喜你逃离了凶宅。现在你又可以将这次精彩又刺激的故事拿来当节目内容了。制作人尼尔，赶快将你破关的照片传到巴哈上面吧。我们要拍了。好吧，我有拍，所以就大概就这样了吧。哎呦，烟火哎， So beautiful。难怪我这么那个。说我来拍就好了，破电脑。谢谢你哦。 This guy so。哦。好，那这次的实况就到这里结束啦。这张地图是由尼尔大大制作的《死亡之屋》。那我是 Mocraft Studio 的格子，以及 SOC 频道的创伦。还有一群优秀的人才。 OK 的。